Hello， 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放年50，我是梦想，非常高兴与大家来分享一下我们第一次修补玻璃钢独木船的整个过程。首先要感谢朋友Jim免费送给我们一条小船，当时觉得真的是幸福来得太突然。虽然小船的状况不是太好，但是基本结构是没有问题，有几个地方是需要修补一下。我们确实对修补船是一窍不通，但是这也是一个好的动手的机会，可以来学习一下。我们大概用了2个星期，在网上和朋友那搜集修船的各种信息，然后用了2个星期的业余时间动手修补船。总的来说，整个补船的过程技术含量不算太大，新手其实也是可以搞定的，但是需要极大的耐心。补船的费用大概是100加币左右，这其中包括一套玻璃钢的补船的套件，还包括1桶油漆，还有1罐喷漆。看到眼前焕然一新的小船，还是蛮有成就感的。好，接下来是分享修补船的详细过程，视频可能有点长，但是希望对有真正需要的朋友们有一些帮助啊。